欢迎收看3分钟小常识。想支持我们搜集更多的健康知识，请订阅我们和按赞。事不宜迟，马上开始。不少新冠患者检测结果转阴后，仍持续出现咳嗽、容易疲累或肠胃功能转差等后遗症，需注意是否患有新冠肺炎长期综合后遗症，简称长新冠。美国 CDC 疾病管制与预防中心表示，即使是轻症或是无症状患者，也有可能出现长新冠的症状。根据世界卫生组织定义，感染新冠病毒后3个月内出现病征，并维持至少2个月，而无法由其他疾病诊断解释，便可称为长新冠。长新冠是确诊者不具有传染性时所产生的新冠后遗症。根据统计，30%的确诊者会出现新冠后遗症，其中以女性较高，但男性的致死率却更高。感染新冠肺炎后最常出现的轻症是咳嗽，是新冠后遗症中最容易见到的问题。在疾病初期，因为病毒大量繁殖，在上呼吸道增生，造成以咽中疼痛、吞咽困难、痛感剧烈如同刀割感一般。使用西医口服抗病毒药物或是中药莲花清瘟胶囊后，能适时截断病程，就可以及时终止病情。但是当疾病进展快速或是未能及时治疗，病毒就会进入呼吸道中，表现以肺部为主的症状，像是咳嗽，有时会有鼻塞、流鼻水的症状。如有气管敏感病史，则病情更难处理，因为病毒大量繁殖，在上呼吸道增生，感染肺部，令不少人确诊者康复后仍常有呼吸道问题，例如喉咙痒或痛，稍微讲话就想咳嗽，咽中有异物感，有浓痰、鼻塞、流鼻水，或是前咳无痰等。在中医角度，咳嗽与肺部及脾胃的关系最为密切。脾脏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，若患者的肺脾受损，水湿不能运化，体内湿气会积聚成痰。若不注意饮食，例如经常进食生冷或油腻食物，也会影响脾胃功能，引致痰湿加重。痰湿上犯，阻滞肺气的宣发速降，则咳嗽咳痰缠绵难愈。长新冠与体质有很大的关系。当病人度过急性感染期，抵抗力仍不足以驱除邪气，导致邪气留在体内，便有机会出现长新冠病征。即使邪气已除，但因为身体太虚弱而暂未完全恢复，病征亦会持续。另外，不少长者本身患有长期病，其五脏六腑、气血阴阳失调，因此患上长新冠的风险亦较高。中医治疗长新冠的主要方法是服用中药，根据患者体质的虚实寒热进行辩证治疗。如患者肺气虚弱，出现咳嗽、疲累、短气和呼吸不顺，中医会为其补益肺气。前咳、口咽前燥者则属于气阴两虚，需补肺和滋阴润肺。如患者体虚不明显，出现痰多、胸闷、胃胀等以痰湿为主的症状，需为其健脾化湿，同时辨别寒痰或热痰，配合以温化寒痰或清热化痰。若病情较重，久咳不止，呼吸短浅，动则喘甚，多属肾虚，则要补肾和纳气。除了服药，中医亦可依患者需要辅以针灸、拔罐或刮痧等，针对相关的穴位处理。如果你觉得以上内容有用，记得分享给朋友，按赞、订阅我们频道和打开小铃铛，以免错过更多有用的生活小知识。如果对内容有什么提议或有想看的内容，请在下面留言。多谢收看，下集见。